来给你们看一只天花板级别的凤儿小比熊。哇塞，这颜值真的太高了吧。这只已经被四川广元的小姐姐订走了哈。那这位小姐姐真的挺幸运的。这只黑色素也特别好，你看这小脚垫呀，像个小熊掌一样，也太可爱了吧。鼻头也是黑黑的哈，你看这小舌头多好玩，像个假的一样。眼睛也特别大哈，又黑又亮的，像两个黑葡萄一样。嘴巴也比较短，只有一指宽。咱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侧身体型，这小短腿只有三指高，体长只有八掌这么大，真的是太完美了哈。咱们再来看一下它的状态吧，过来宝贝。哎呀呀，直接撞到屏幕上了，差点都要撞晕了。别看腿短，跑得还挺快的，你看走一步跟一步，真的是太粘人了。哎呀宝贝，你不仅可爱还那么好玩，简直是太宝藏了，去新家享福吧，拜拜啦。